我的妈呀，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啊！我老觉得前出头右了，别笑，这到底啥日啊？还啥日？这不2月2了吗？得吃春饼啊，卷猪头肉。啊，这回事啊？我说的嘛，今儿怎么这么大方呢？哎呦我的妈！我的妈呀，那抠不抠你自个儿合计呗。反正闹了大一盘猪头肉呢，也没说给咱整一块儿。啊，吃一块儿，玩儿。你呀，上那个小区门口，老师给你拿钱，你去买点旱黄瓜去啊，买10块钱旱黄瓜，回来咱就卷春饼，咱就开吃啊。老师把钱给你放书包里啊。那还买旱黄瓜干啥呀？死老贵的，买点水黄瓜好不好？你瞧瞧，水黄瓜你妈不嫌弃吗？嫌弃死了吧唧，你能不好吃？哎呦我的亲妈呀，他一天就说了点这么多呢啊！行了，到这就去了啊。猪头样，得了，叔叔靠边走啊，赶紧回去，咱一起去。嘘嘘，指定是得嘘嘘，那么一下的。这你别笑。叔叔啊，给我要点黄瓜呗。啊，对，就要这旱黄瓜啊。嗯，妥了妥了，这也差不多少了。麻烦叔叔帮我记好，装筐里，把钱扔筐里，你自己拿一下吧啊！谢谢。老妈，大爷在把旱黄瓜买回来呢。更好吃了。老二，老二，那真好吃，假好吃的，你都给我安排点啊！哎呀，我先不吃这猪头肉，人家爱吃春饼，不知道啊。喵喵喵，对劲，就得意这口，再给我来一两来啦。哎妈，行了，别嘚瑟了，赶紧给我吧。喵喵喵，成了香了。哎妈，你别给我猪头肉。